新北市汐止今天晚上有民众发现一头牛在路上闲晃，道路警卫还吓得把门紧紧关上。还好呢，警方到场只花了不到十分钟就把小牛带走。原来是因为原警小时候家里养过牛。马路边一只小牛就安安静静被绑在电线杆上。新北市汐止社后派出所接到民众报案，一只牛在路上奔跑。过来啊！哎呦。附近监视器拍下，小牛就这样晃来晃去，大楼保全害怕，还把门稍微关上。换个角度，小牛穿过镜头前方，一条绳子拖在地上，而后面就是大马路。紧急出动四名员警，连哄带骗把小牛牵下坡，就怕又跑到大马路上影响车辆行进，先绑在路口电线杆等动保处来处理。破天荒有牛出没在大街上，连员警都看傻。不过处理过程只花十分钟，因为有练过。小时候养过牛，因为它本身它有打那个，就是我们台语讲的孤兵药，它有，对对对，所以从那地方把它带着的时候，它就比较不会有大的动作这种。我觉得也是蛮怕的啦，对，就在旁边，对，他不会让我跑就对了。感觉很恐怖。没有其他的人要想要来抓他，有其他的人打电话给警察。不要碰他身体，不要摸屁股，不要摸屁股。好不容易等动保处来接手，七八人合力把小牛带上车送到附近消防队，只希望隔天一早饲主赶快发现，主动联系，好让小牛赶快回家。UNTV 林天刘宇轩新北市报道。